这个视频演示一下怎样生成靓号钱包。首先进入我们的靓号生成工具中，按照你的需求勾选前缀、后缀，勾选的话就是既有前缀又有后缀。本次我们只生成指定前缀的钱包，比如8888。设置好了就可以点击。没连接钱包的话，需要这里就要求你的浏览器必须安装了小狐狸或者 TP 钱包。连接钱包完成后，点击开始生成。首次生成会初始化环境，前缀耐心等待，后缀越长，需要生成的时间会指数增长。点击下方的生成历史，还能重新看到详情。一定要及时保存私钥，丢失后无法找回。